好，那我看一下哦。OK， 继续破绿光森林的任务。现在人在半兽部落。好，兽人有长木，他应该会在这边啊，可能2个出生点。不管。那我现在我看一下我什么任务要做。这是无限的。这个打倒沙德玛副本。这个我找不到。奶油不知道。OK， 去圣光城找到他。半兽调查的。OK， 先点这里。这张我过过。阿隆索，营长梅西，然后先去找营长梅西，好不好？直接飞过去。营长梅西，这个，先找营长梅西，来。关于贝利尔的阴谋，什么武器？那梅利尔身体跟右手的坏口大，太过分了。出面阻止这件事情，请你找出解图的样本，交给绿光学会会长梅林。一定要阻止想要破坏森林的坏勾当。从半兽人身上取得解药样本。OK， 兽人，半兽部落打兽人，然后现在回圣光城。找他的妻子，他的妻子是卡琳娜。这有得找。啊，找到了，卡琳娜。走。卡琳娜，走。找到，在这里。好，那不要显示。来，我的丈夫，你到底到哪里去了？怎么忍心丢下我？你是卡琳娜呢？卡琳娜吗？你的丈夫委托我来看你。这是真的吗？他过得怎么样？现在人在哪里？如何被人欺负？还是你先别激动，下线要过程吗？只暂时不能回来。真的吗？没有我。早就知道他是个狼人，你真傻，没逃过这一劫，有效。那我该怎么办呢？变成狼人的时候就非常害怕，所以我躲在一旁观。后来就被他发现，但是他应该还保持着本性。对我的感情，他没有攻击我，只默默离开。天亮的时候偷偷回来，因为他这样深爱着我，即使变成那个样子，仍然抱有对我的感情，这让我心甘情愿为他保守这个秘密。不然我怎么能过3年还没发现呢？后来不知道什么秘密还是被他也告我爹。我希望你帮我带个口信给他，告诉他我依然爱着他。啊？什么意思？要找到好友罗兰，靠腰了也啊！好友罗兰在哪？那他有讲吗？哦，罗兰这靠腰在旁边而已。对，罗兰，你是塔卡帕的好友罗兰吗？我是罗兰，
至于好友，我希望他还能把我当成好友。他好像不告别了，是吗？听说他其实每天放着他回来，不过我得强调，他这么做可跟我没关系哦。可是他说你不知道为什么放弃他，原来他也发现了，那么孤独的他，但这是逼不得已。当他在世间骂我，没有人可以装作没事。我记得那个是月圆之夜，我刚好想找他聊天，就在附近一个非常隐秘的角落，看见他变成半人半海的样子，我惊呼了一声，被他听见，但他似乎没认得我，他没有看到我，气吓得不见。即使没有受伤，自从那晚开始，每天重复了同样的噩梦，谁会接受自己这辈子最好的朋友原来是那样的怪物呢？可是他把我当成最好的朋友，但是我觉得如果想停止这个噩梦，我应该暂时不要和他见面。但是我太天真了，其他人他完全不会做的噩梦。他毕竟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也许不努力的奇幻专家有办法治疗他。奇幻专家巴尼克，那我们就去不一定。奇幻专家巴尼格。哦，这个奇幻专家来。有关狼人事情想请教你，狼人是吗？这个是被上帝开玩笑生物吧？把细节说给我听吧。OK， 那我明白了。这个人听起来不是品种狼，他应该是在他是意外中被刚死不久，然后魂魄给附身了。他把那个逼出那个邪恶的灵魄，必须要做一个狼人的印证。我告诉你材料吧。OK， 紫藤花心的花蜜。可以在这边找到。瀑布营地。雨林飓风。飓风 ，what the fuck？ 雨林飓风，我找一下。好，这个雨林飓风应该是指这个。
猜到的就只有猜到就只有这个小娃娃了。飓风银针，看这边超多人挂机的 ，what the fuck？ 这任务先搞过，先干正事，先干正事，这支线任务，半兽部落，来，挂了这里，来吧。来吧，来吧，就挂这边了，就先打。设定个10吧。来，这边靠。向森林露营证明要200个，我现在38个，打这几。不要指定，乱搞。来吧。怎么用？这个意思吗？意思吗？好了，先敲了，先敲再说。来，打一下吧。拿到了封装完好的解药，然后这是已拆封的解药，这个是任务。
OK， 那继续挂这个森林著名阵。
干，那飓风银针该不会是王吧？只有一根呢。会长梅林，解药样本。我已经从银山那里听说，这就是沙特按怎么知道解药会保持有20小时。我不睡觉而已。啊，24小时 OK， 现在懂。然后亚拉克尼。亚拉克尼在哪？引流蜜穴亚拉克尼，来，这里。啊，还是另外一边说错了。对。猛兽之王，这是顶级拔蜡，带着他到巨木提到的生命之树附近有个食物放置，打倒它。巨木提到生命之树。他每次出现时最多待3个小时，要在时间内打倒他。巨木提到生命之树。哦，这里生命之树，陆放之树。这个嘛，生命之树，食物放置处，放置顶级森林猛兽之王，放置顶级芭乐。哇，出现了！我靠！哇，看森林猛兽之王，这有点潮啊！哇，我们脱妆瞧瞧，好不好？看你有什么能耐？森林猛兽之王，瞧一下，哇，很大只，这很大只，看，森林猛兽之王，猛兽之王，他是那个大猩猩啊，结果他的老婆已经变成骷髅头啦。正义铁拳吗？啊，我觉得你应该可以。要打真的蛮久的，要打要真的要一段时间。
跟你互抛。老婆都分离了，老婆都分离了，干掉了，再回去找这个自己的引流。好，没错，对这个，再回去找那个引流亚拉克尼是吧？再找他谈话一下。Go。没想到你真能打到森林猛兽之王，我要对你另眼期待喽。等你91人再来找我吧，我还有别事情拜托你。OK， 亡灵的请求，你已经在这样的证明了不妨或者其他考虑。巴扎克之死，牛角巴扎克。被兰帕德打败后，如果没有钥匙，也是无法进入巴扎克。OK。恶魔的遗憾，冰晶碎片，傀儡恶魔。OK， 哇，这个也是蛮多的。哦。OK。